热爱生活，关注养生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青。咳嗽、痰多、腹胀、不消化呢，平常饮食呢一定要注意。今天呢，我就教大家一款陈皮菊络茶。陈皮呢具有1两陈皮1两斤的说法，它可以推动气血、化痰止咳的作用。下面呢，我就教大家泡一下这款茶饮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就是我们今天准备的2种食材：陈皮、菊络各5克。把菊络放入壶中，加入陈皮，加开水，焖5分钟。我们加的有菊络，菊络呢它具有化痰、顺气、活血的作用。大家看一下，我们这款茶饮的颜色呢已经泡出来了。现在我们倒出来品尝一下。这款茶的味道呢，有一股浓浓的菊香，特别的好喝。有需要的朋友呢，不妨在家泡一下这款茶饮。今天我们这期视频呢就到这了，想了解更多健康知识，点击关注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